还有，太太，亏呀亏呀亏亏，亏亏亏亏呀，亏呀亏，亏亏亏亏亏呀，亏呀亏，我的交房中，那是吹啊！亏呀！圣诞帽还在。圣诞帽子现在还在圣诞节吗？现在还在圣诞拜节？你也太就是现在久没有了装吧！OTF，所以现在看不到了。对，没有大装。家安安安安，剩六个人了，安一个安，同学被感染了，同学被感染了，完同学了一觉不起人，完了。一个感染了洗澡病毒，一个感染的睡觉病毒，碎碎病，完蛋了。完蛋了！那我们现在是 我们等他该们战吗？争，等他们出现，还是我们先就地解散呢？给他团呢？对晚啊，安，他在他家，在他家，在他家，快对呀、啊，有他上线了，他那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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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只长像枯宫的团团，长树那棵树那边。在往海边那个方向，对对对，哦，那我们就去他家开台好了。啊，好，走，走喽！今晚来你家，耶、yeah！ 啊，同学呢？啊，这个是我们这一次最新的那个开台讲台了啊、哦。啊，原来在这里啊、哦！我看一下什么，安全安全。他开始入侵随便翻了，哇，是个钻石哎、欸！哦，当自己家，当自己家、啊哦，当自己家是不是？哇，这里有些重置石洗能石哎、欸，哇，哦、好香哦！当自己家，当自己家，好香哦！哇，在别人家讲这句话。超过分，那个嘛，阿旺影月嘛，我记住了。啊，我什么都没有拿，我只是说有这些东西而已啊。没有，没有，我知道，我也没有要干嘛，我就记起来而已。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记在小本本里面。对，记在我的小本本。好可怕哦，这个人。华裔，哎，我们这个当初是掉下来的，他们说现在变那个平台，那个黑科技好像有说什么任务哎、欸，什么任务？哦。来了，哎呦，需要64个铁锭修复锻造系统。哦，这赶快修了吧！铁锭哦，跟你讲哦，这个科技哦，这科技超强，它已经有那种自动人工 AI 系统，它自己要可以丢这个吗？它都会讲出来。啊，是直接丢进去就可以了吗？对啊，是怎么用啊？应该是要一组吧，一组的铁，一组直接一起丢吧。直接丢哦。我看一下我家里有多少，我看一下。我有12个。我没有，我好像这里箱子不是有吗？箱子箱子不是有吗？这里啊，这里啊，这里啊，我剩两颗，这里有36啊，两、哦、颗，我可以捐这两颗，捐我有22个，全部都是铜，是我烧的啦，铜，我们烧铁，我们要铁、啊，我把铁放进，哎呦，36个啊，有48个了，48，我回家看看，我应该是没有铁了。我有吗？我要看一下。我全部都丢在这了，那时候回来就先放在这了。我两颗，我两颗，我来了。你有两粒，我要把它放埋。好，你看。嗨，下面我一个，不好意思。放在哪里？我知道，这是上次我堆的时候我叠的啦。50个了，有50个，差14个。我有一个，我有一个，我有一个。我有五个。这边箱子，这边箱子，这边箱子，一个。这个可是我刚那个铁锭掉到水里面，它膨胀起来了。膨胀起来！你的铁锭怎么变这样？啊！你的铁锭上面你一下，55个，差9个，不够。那我去挖一下，去挖一下。那我去挖混凝土。我说你就为了自己，挖我就一颗而已啊，不然你呢？我给了几颗，
这末日为了自己很正常啊，末日大家都在抢资源、啊。那我先把这五十颗拿走了。好帅！不要啦！我不是说为了自己。好坏、啊。所以等下搞不好我们在最后九点五十分的时候会说今天谁是狼。哎呦，有任务哦！哎呦，那是狼人杀吗？已经有一个人不见了，你没看，已经被杀掉了，没看到。哦，对耶，然，哇，我穷到只能再回去做死稿了。我也是。你小心，你家墙壁会被挖哦。啊，对不起，好险，没事没事。挖开了一道，一个洞而已。一个洞，挖开了一个洞啊！对。你家只是一个洞，我把你扑回去。对耶，干脆要不要去那个没来的那个人家里搬看看？哦，对耶，我看一下，我看一下，我看一下，他今天是请假，他只有两颗。他有两颗，我觉得他是睡过头了啦。我也觉得他是睡过头。他最近这个的时间好像都在睡觉。我其实也是啦。哦、可是你爬起来了。我忍住不睡。哎、欸，他只有两颗啦。那还缺还缺还是要是我、啊、还缺几颗？我这里刚从我熔炉里挖出两颗。哇，那好像还不太够，还差一点点。哦，还有没有铁啊？先挖着挖着好了。有没有要call out叫他起床？不是我，只有他的 line， 嗯，只有他的 line， 可以 call line 看看。我只有他的 line， 那我们就 line call 什么全部同时 call。那我 call SK， 我 call SK， 那我去 call FB。哎呀，大头菜 FB 他会接吗？那我打他的 IG 好了。那我打他的 IG， 反正你可以打。反正他只要其中一个接就好了，不是？啊，刚讲了 line 了。哎，你老公回来了。哎、欸，下面有铁，下面有铁，看到了有，我看到了，有看到吗？你要跳下去吗？你跳，我，哎、欸，不是很高，那你跳是怎样？是怎样？这里很高，很高。你打了吗？不打了。你、欸、下去了。啊、不是，你不叫我下来吗？我下来就接了，然后就挂掉了。有，我挂很多天。他以为是闹钟吧？再打一次。喂，他接起来，我跟他这样子。喂，喂，那啊啊！哎呦，光不要啊！接了啊啊！我帮你。哎、怎么会是火焰燃烧光哦？没，他我旁边有岩浆哦。我帮你挖，我挖起来。对，我电脑出了一点状况，等一下回来。好，我被烧死了。我这边我回来五个了，回来五个了。那第二个同学消失了。第二个同学消失了，哇！接下来换谁？11个狼是谁？我觉得我很危险。我剩半颗星，我觉得很危险。那我帮你解脱。下一个是你的。我觉得团团是狼，团团是狼，我的一眼团团是狼，团团是狼，团团是狼。我只是在挖东西而已。我觉得蛮合理的，他最稳健，他 是把小雨做掉了。哦，给他呗。而且他刚刚说要让我解脱。早安，啊，行了行了，早安，大头菜、哦。我以为你刚刚会，我会期望你刚刚会回答，讲个发说回是不之类的，结果你就直接挂掉。我想说，有时候打给我，然后接起来，然后想看一下时间，8:08，然后8:08，8:08。你好像，你的心境上是突然就惊叹号了一下。对啊，很笑。现在是刚睡醒，没错啦。你是不是最近因为 Apex 又让你爆炸？没有，我下午想说，我要去睡一下，然后就。我真的是睡了一下呢，哇，真的是一下哎、欸，一下，对啊，在五点多想说，应该可以去睡一下吧。哇，五点其实已经算傍晚了，对呀、啊，傍晚蛮尾的，直接睡。那你晚上不就睡不着了？哎呀，他没有要睡啊，哎呀，有了，好，有了吗？有了吗？有，在我身上，在我身上。我们等小雨上来就来解锁这个。好的，我们在伟大的工程。对，伟大的工程，我来了。
你只有两颗铁锭啦，所以对。来，下一波动，下一波动，下一波动。来，交给你一个重责大任。把它烧了。他。就把它用完。用完。没有啦，看不下来。用完，等下拿去做装备怎么？做一堆那个你就哭了。他等下做装备怎么办？是不是他了、啊？他等下就做一堆铁栅栏。所以就是刚才讲说，这笔钱你花去花。不要紧，花一花，花完就说哦，他借高利贷是他，哦，是他，是他，还钱，还钱。哎，我们附近有僵尸村民要留他吗？我们有村庄啊，掉了。现在应该还好吧？嗯，那我要把他杀掉。坏了，我问看，有了吗？啊，有了吗？这小鱼是不是？小鱼没丢啊，小魚 你要丢在那个平台上，那是我们今天的任务。我看到上面这个有，就它那个 AI 现在变自动会讲说它需要什么东西修复它。哦，对，聪明呢。问号组了吗？这是一组的吗？这一组吗？哦，那没对准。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对啊，没看没对准，没对准。你通灵一下，快你通灵一下。不是没有动，它没办法放进去。64个铁砖，哦哦，铁是铁砖吗？不是铁地砖，挖了，那有得挖了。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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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修复中修复中，有了有了有了。哦，要等他一下，要等他一阵子，一阵子啊啊，走走走走走，那就去做其他事喽，盖房子喽，解散解散解散。哦，我知道原本那些。铁钉我要拿来做斧头的，你要挖，我要挖木头啊。对啊，熔炉里好像还有石头。哇塞，石头就好了，不要。你的家很狂哎、欸，我第一个看到你用铜砖盖的，铜不是会氧化吗？我是想它绿绿变绿哦，它变绿哦，它绿绿的啊。你是绿绿的，他之前在伺服器是这样盖啊。绿绿的比较好看，哦，我也觉得绿绿的比较好看。哦。是不是他之前盖那个法老王遗迹，现在盖的是远古遗迹？远古遗迹，好，好吧，全部都氧化一下。好，全部让它氧化。啊，我看看啊，你看看你，我们这附近还有没有大量历史区啊？哎，去地狱啊！可是现在除了灌浆功法之外，不然有点难去耶。对啊，你要吗？我这边有一个铁桶。啊，你说灌浆灌去吗？对啊。我等一下，如果受不了属世界历史太少，再去好了。好。想说，反正我迟早要去地狱。对啊。嗯。哦，对耶。我们要去中介，一定要去地狱吗？好像要啊，要烈焰粉，要烈焰粉，眼睛啊，对耶，對，所以还是得一定要有一个人用灌浆功法弄。对啊，对，还是我先去灌。你灌啊，你灌啊，你去灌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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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灌嘛。那我就灌在他自己家门口啊。不要，我觉得可以，因为不是我家。我也觉得可以，因为他家离我家很远。自己门口要灌一个这样，叫大门。那就是他家的大门的装饰。你看他家大门还会发出紫紫的奇怪的光。哇哦，哇哦，巧哎，可以吧？哇，巧哦。嗯。可以青菜采集的地方。不知道什么，电脑刚怪怪的。干嘛？好了。哦，不知道，就是它荧幕的接收怪怪的，就是载了什么东西爆炸了。我刚打 iPad 直接打到一半，荧幕按掉了。我怎么了？荧幕按掉，还是你的那个显卡在投梗？显卡。
啊，有可能。通常那种更新不是显卡在抽根烟，然后我靠，这么快？抽根烟也太狠了吧！啦啦啦啦，先喝一口，先吸一口再说。假结婚啊，蛋呢？我的天哪、啊！那他应该有戴墨镜跟金条。然后我刚刚就是把线全部重插就好了，但有时候又突然不好了，感觉是你的线的问题，对啊，嗯，要换了，就跟我的麦克风一样，哎，还是他的烟瘾又犯了，烟瘾又犯了，听起来好可怕、啊，抽烟背的，哎呦，我真的之前有遇过，那修电脑的时候是电脑会冒烟的，冒烟太可怕了，烟瘾很重哎、欸。他的那个我忘记哪个区块的那个电阻坏了，就电阻一直就是过热发烫，而且就是揪起来在冒烟。哦，很猛哎、欸，超帅的、欸，这样很可怕嘞，超有问题的、欸，感觉会是爆炸哎、欸。你是开机的时候哔，然后我之前修电脑是那时候就是说画面都没画面，然后电脑就是哔哔，然后就狂叫，那蜂鸣器狂叫，然后那个开始烟，那个电脑整个里面开始有烟冒烟出来，我好扯哦，很帅，那画面超帅的。你遇到钻石了？我没有看过直接冒烟，对啊，可是我有闻过电脑的烧焦味。哦，我有闻过。就是我们以前去考，就是硬装的，就是硬体装修的证。哦，你好像讲过哎、欸。对啊，然后就是我们班有一个同学，他不是电脑上面有一堆排线吗？嗯、哦。然后他就把那个上面，我想一下，好像是六个孔的，哎、欸，他有那个，我想一下，六个针，对 对。然后他把三个洞，然后他就想，哦，这个排线是什么啊？没地方插，把它插上去好了。然后就主机板就烧焦了。乱接，对啊，他就是随便乱接，然后接之后，然后一开机，然后就烧焦味，好可怕、哦！电压过高，然后他那个纸一板就烧掉了。他这样直接零分呢？对啊，他对啊，因为他电脑完全没办法开机，好可怕哦！而且那时候我还坐在后面，然后那个烧焦味超重的。哦好扯！考试考怎么会烧焦味是什么？原来我是在那个什么厨艺班，真的是厨艺吗？那你不及格，你这已经超会搭了呢。对耶，但他这样都不能哎。对啊，而且他连当厨艺都不行，好可怕哦！超会笑的，他不能进厨，不能进电脑，他去哪里都不行的。那他可能只能服务业了。服务业等下摔碗盘就完蛋了，或是把汤不然泼到客人。那请问他可以做什么？ Oh. 他可以去啊？不行，这算了，这我觉得不行，这太母汤。你想说什么？他不要搞事就好了。就是对，就是我最近有看一部电影叫做《地狱公使》啦。哦。它里面有一个画面，就是刚好我觉得他可以做的事的。哦，没有看，不知道。《地狱公使》是那个说什么继《鱿鱼游戏》之后红起来的一部作品。哦哦，我好像有看第一集。可是我们看跨博，看不懂。对，跨懂不懂？我那时候看了第一集，然后看到一半。没有慧根，没办法看懂。对，就是要慧根才看得懂哎、欸，那部真的是要慧。没有，我们应该是说，应该说我们没有那个创立宗教的头脑。哦，我们搞不懂，对，我们不懂，哎、欸，我们还太浅啊。卡了，好像打字都会卡，是不是？不，对，哎、欸，现在是只有第一次打字会卡而已、啊，现在不知道什么。会了，嗯。然后就是可能过一阵子没人打字，突然又打字就会卡。有可能一个短时间。嗯，不然好像麦克是不是有 bug？ 这个版本好像比较常发生。对啊。哦、好，差不多了，打字。太快了。卡一下了。这跟聊天是一样啊，时不时要动一下、啊，不然就是会有点对啊，会窒息啊，再小心一点。嗯
可能这边有一片的历史。哎、欸、呼！历史太开心了，很开心啊！什么历史？还有混凝土，混凝土啊！哦，所以有人在地表吗？有啊，有啊，我在，我在家，我在家门口。我也在家里。想说没有人回我啊？你打字吗？啊有啊，我刚刚说有人在地表吗？他就是打人家地表吗？然后卡。我抱歉。啊，这就跟野格炸断一样啊。炸断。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啊？还没常听到，但是不知道来源是什么。野格炸弹那种球。有啊。然后在之前是因为有一首歌啦，对吧？就会那边接枝。因为有一首歌好像是有个说有一首歌就叫什么野格炸弹我的最爱这样，嗯嗯嗯，对，就是这样子，然后场外就突然夯起来，然后就在那边接野格炸，然后有人就很喜欢不要让他们接好，就是故意断，然后其他人就会说你写断三回啊，不不不不讲一堆，太气了吧，奇怪，没有场外的那段时间我其实都蛮常逛的，啊现在就比较少，是冬眠。锻造台20%，他写20%。哦，他讲断了。断哦，断屁啊！哦，断。爽啊！嗯嗯。矿的工资都被挖过了，是怎么那么少？矿那么少？下面应该很多人都下去挖过了吧？应该挖一轮的啦。对啊。要是挖到去远一点的地方。去比较远一点的了，这。没道理，不够远，有内鬼，有内鬼，还不够，还不够。这1.8不是矿应该更好挖的？没有，你要找到，好啊，你要找到母矿就很好挖。它有个矿床，对对，就是对对对，有，就你要到比较地底的地方，对，有矿脉，对，哎，对你找错了。啊，你可能要走深一点才比较容易找得到它。走深一点，不是走心一点。对，不能走心，你走心的话，他们就走心就找不到了。对对对， oh. 他们觉得太神奇。他们很脆弱，对，他们非常脆弱，你要好好的对待他。完了，我听不懂了，开始听不懂了。啊！你被炸了。哎呦哎呦哎哎哎呀呀呀！哎路啊，哎路啊！你也被炸了吗？没有，是爱路是不是？那是爱路啊！爱路没有了，哎呀可惜。他又在睡觉，睡。天气冷，好睡。跟我一样。睡，睡爆。嗯。养那只猫呗，在睡觉房间吧。他在床上，他在躺在床上。对啊，他刚刚我去洗澡的时候被我关在房间里。哎呦，就是我关在房间里，他自己跑进来我房间，然后一直想要钻我的那个什么衣柜，不知道在干嘛。然后我就去洗澡，就把门关起来。他不是 always 关衣柜？对啊，他们对衣柜到底有什么迷恋？没有，因为他。他既说我房间这个的衣柜是他以前就是他就是以前老家的衣柜一模一样，然后他就躲在里面，有宽的，对，有怀念的味道，有怀念，所以他就想要躲进去，然后他就一直每次来我房间就是去蹭衣柜，然后一直想把他抓开，然后他每伸指甲抓一次，我就哦你别抓。对不对？怀念一下嘛，他躲进去。没有，我跟你讲，我之前有怀念，让他怀念过一次，就是因为怀念过那一次之后，他现在来就一定会进去，我就觉得很疯掉。他躺到一起舔狗了。没有，他也觉得很奇怪啊，之前可以，现在不行。之前最后我要把他就是如何弄出来，就是我去拿吸尘器在那边开，然后他那个听到他那个声音，他得怕到跑出来。好坏。不然他都一直哎呀，你知道他不是藏在就是那个抽屉的，就是弹到衣服上面，还是在抽屉的在后面那一个小空间，就是最里面的那种路这样。塞在最里面。对，他塞在最里面。猫咪果然都是一体。对啊，都很喜欢在塞在里面。觉得很可爱，而且他又很瘦，很小一只。他变胖，不一定很瘦，他变胖。
他变胖了，真的他现在从尤其从上面看，他现在已经变成一团肉球，肉球一团肉球。肉球他以前不是，不是不是他不嫌弃他了这样吗？没有啊，没有啊，我没有嫌弃他，我就觉得很可爱啊，肉球。不就一直想要把他养成这样，现在成功了、啊，很好啊。对啊，对啊。可是他既不是说还要再胖一点吗？对啊，他只是他还不够胖啊，还不够暖，暖包。不够暖。还有，他食量真的最近变好多。变好什么？变好什么？食量变很大啦。哦。他食量是以前结扎之前的。快了两到三倍了。哦，结扎会就是食量啊，什么些都会变啊，而且冬天也会、啊。嗯，那他夏天搞不好真的是吃饱哎、欸，因为冬天都会吃比较少一点。对啊，嗯，所以猫是反过来的、喔。哦，对啊，被铁塔吓死我，差点要被淹死了。欸、船这地底下很多历史、欸，你要不要挖一挖？好，等一下，我先回家。哇、啊，我在以外，你知道吗？这是他，我看到那个哈基家，还好，我只是要回家了。站在历史这，我回去拿个工具。你站在历史哦，我在站在历史是亚米，做矿洞，你要走远一点了，可是走很远，你又会觉得，你又会肚子饿，对。两难啊！穿错了，弄错了，穿错了，穿错了是不是？有了，耶、yeah ！谢，嘿，正觉得挖历史还是火把最神攻击，真的、嗯、挖一个对，不然那个铲子这一下就坏了。那房子是今天要盖完还是下一下礼拜吧？下礼拜啦。这样你怎么了？没有，他没顾虑啊。啊，我没有没顾虑，好不好？啊、哦，不用，你还是要顾虑啊。会啊，但我顾虑一下。但是还是要顾虑一下吧。觉得我应该会是以一个一半的成品出现。我可以等之后下礼拜之后看看大家的状况啊，不行我们再演啊。他可以交草稿就好了。框架，这是我的设计理念。大概是这样子就好了。你可以跟会师这样说。那看观众接不接受咯，就要看他们愿不愿意看到，就是你只是用草模给他们看。你知道有一些老师是能接受草模，而、啊、有些老师看到草模直接把你丢到垃圾桶。哦，到底是什么垃圾？哦，哦，讲到这个，我突然想到，我有一个很狂的同学，他高中跟我，然、啊、后 他高中跟我同一间啊，但是大学不同间，然后他也是读建筑系，然后他读的建筑系的那一间算是数名数二、数一数二严格的那种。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有一，就是但是他又有点混，你知道吗？然后他有一次就是那个模型哈、哦、设计都来不及做出来，因为他太混。然后他想说，嗯，这样不太行哎。然后后来他偶然的看到垃圾堆里面有一个模型，有人是可能就不想，就是可能设计跟他不好，然后他后来就把它丢掉，就丢在那。然后他就说，嗯，这边有一个好像已经半成品的，那他就捡回来，然后呢稍微再经过修饰一下，然后呢直接拿去交评图。啊！不是超过分哦！重点是什么？重点是老师没发现出来怪怪的，老师还给他超高评价，分数超高，我快笑死了！看梦哎，他真的是蛮强的啦。没有他用他的三寸不烂之舌，超强。那他一定很会讲干话，他是真的很会讲干话，他超级会讲干话的，他就是偏冷面笑匠那种，超夸张。很会啊，很厉害、欸，很会啊，真的是厉害。反正别人不要、啊，只拿来利用而已啊，对吧、啊？别人都当垃圾的东西，把拿来当宝。哇，爽啊！再捡到宝，古董不都是这样子吗？哇！这个
你知道有些人家古董，有些人哦，这不是垃圾吗？有些人哦，这是其实宝，几百年前的东西，有没有？我以为你是要说哦，你是要说有某些艺术品，比如说绑住的香蕉之类的。是，我没有这样讲。哦，那个好像也是差不多的东西。前阵子还有个新的哎、欸，前阵子是有一个完全空白的。对啊，空白白的啊。然后说什么？我就是想骗你钱，然后还是就是这个拿了钱叫什么？他好像就什么拿了钱就走啊。然后就是，然后还是一个白纸，然后两张白纸。他真的有吵起来啊？好像有吵起来，一定有啊。这个他不是是，他那个是他好像是之前就已经先跟人家签约了，然后那个是对，那个只是他交出去的东西。对。好好笑哦，好猛哦，屌，超值，真的是用他都直接跟你说我只是要你的钱哎、欸，我也没说谎哦，对啊，他光明正大，我就是拿了钱就走哎、欸，好像是有，好像有，我记得是有被告的，他可能这不是他的创作理念吗？对吧、啊？好没有啊，就跟有个饮料店呢、啊，就是心痛的感觉，然后喝的就是白开水。然后说你在扼杀我的创意，人家真的很厉害。你不尊重我的艺术。哎呦，嗯，哦，小雨这里是宝地耶。你这里好多历史哦。你说跑偏了，我历史就是宝地，对啊，你看，我都觉得，我都觉得那块地是垃圾，宝地呀、啊，这就是差别。我在那边看好久，连铁矿都没有，这就是艺术的领域嘛，不懂。哎呦，不是啊，你知道，这个就是同个东西。不同面向各会有不同的那个嘛，对不对？评价哦，有没有让你想起国文的某一个课文啦、啊？雅亮了，看到像我看到像稿子，我看像鹅卵石啦，我看像苦力怕雨碧哄堂大笑，哎、欸，那边，我看像爸爸的背，他橘子掉满地。对，就是这样嘛，还是几级不几级？木狼，木兰，木狼，木狼，原来是男的哦。木狼，木兰，木狼，当，想骑什么？当路子，当，当，海安，哇，超发厉害哦！演、欸、江湖要不要用 TP 的方式去盖啊？买什么啊？公司买骏马，买鞍鞯啊？骑士买鞍鞯，男士买背头，美士买长鞭，美士买长鞭，还要鞭人。你们记得好清楚、哦，我都不记得，都不记得，完全。是国语 master 哎、欸，没有哎、欸，我国文从来没有考及格过哎、欸。那你怎么把它背起来的？被逼的啊！人家说没有，因为背课文，我记得以那个什么、啊、一个国文考卷来说，好像我记得比分没占到很重，所以还是要看比。而且我们那时候木兰那个这个分数占很低，超级超级低。对啊，我记得我那时候背课文的方面的东西也是占。对啊。他主要都是丢一大堆没教过的文言文，叫你说哈哈哈，他在讲什么意思？这个会对吧？会啦，什么意思？啊、都是比较简单的文言文，其实还好。到底什么意思？除非他里面有一些专有名词。我都不行，我看到一堆字，我都要知道死了，你知道吗？看到一堆字，去，我一堆字还知去，不知道知什么哦？或者什么西？对啊，不然就是西啦，西西西哦，哈哈，西哈哈。对嘛，那边到处都是吸，每个人都吸，对啊，人家古人好像都过得很开心啊，吸吸吸吸，吓死我，白痴，吸吸吸吸，哎呦，我记得我一个比较好笑，是我以前国中，然后就有那种，就是亲戚，
然后就说，哦，我跟你讲啦，你就是要先买那个什么古文观止，先买来看什么什么的。然后就一直念，一直说要，一直说要买，一直说要买，然后我就没有理他。然后后来我高中之后，我高中去高职，我什么古文观止我根本就没看过。他现在后悔了吗？对呀、啊，哈哈。还敢叫我买古文观止啊？根本就看不到，我就用不到啊！这个东西，好笑。其实那个是他写的，有没有？嗯，哦哦，他想要多买几本，接工商。没有啦，他都是那种，就是觉得啊，那个教育就是第一啊，一定要就是超会读书的那种家长。哦，对啊，我就想说，我就不喜欢读书了，我却不要。没错。这边还有历史，我想到的。哎，历史，想要烧上头就说这边有历史，拖上拖。对，耶、yeah ！因为他选择的材料很难盖啊。对呀、啊，那个超难。啊靠！烟，我听到需要我的声音了。嘿、hey ，怎么了？不是盖歪的啦。哦，盖歪？你什么东西盖歪？我可以挖你的地板吗？我很需要这个。你挖，你挖，你挖。我可以挖。铁矿大概在几层啊？不知道，不知道。现在这是真的不知道。零以上。现在你好像没有太低，我记得。你就凭感觉挖吧。对。没有，我跟你讲，有一些比较低的，是有机会找到那种矿脉。那矿脉一次，你有时候可以直接挖到一整块的铁原矿块。嗯，你挖完之后大概会有两组以上，对，这么多，对，很多，真的，它是会蔓延出去的，对，它那个铁原矿方块解分解就是直接九个铁原矿，很赞哦，如果你有找得到的话，嗯，那现在鱼骨挖法是不是很没效？很废。啊、就是要直接，现在是凿洞了吧？现在是凿洞大法、啊，他不想要让你鱼骨了。啊，鱼骨很爽哎、欸。你还是可以啊，可是就是效益没那么好了。对，效益没那么好。你可以用鱼骨方法找到洞、嗯、啊，这样是不是就好了？嗯，因为像我，有道理。之前在那个 EGG 那个伺服地玩，然后我就是有一次，我就是只是纯粹找到一个超大矿洞。然后去里面晃一圈出来，我钻石就已经快一组了。钻石哎、欸，好扯啊、哦！就是因为它都是散落，然后都直接有的就七八个这样。哦，就很赚烂。杰克，我踢平你哦。好，我这里有点狭窄。哦，好窄，好窄，好窄。好窄，好窄。你可以回头那边有一个很大的水池，但是我不是有点麻烦，我那我先把这打掉。你打掉，你打掉。嗯，刚谁传了我一下？你看错了，还你，就是你。我想说有人传我，然后我也听到摔倒声，然后一转头看，没看到了吗？摔倒的声音，摔倒的声音。就是猫做错事情不承认啊！你偷米哦？是我。你偷米哦？啊，对，那偷米越来越像哈基，还是说哈基不是跟哈基就是偷米？跟主人的差不多、啊，真的哎，差不多哎。宠物像主人呢、哪有？我跟你讲，上次我才出来，就在这个半夜的时候就去上厕所，三四点的时候，然后他们应该在外面门口坐在那边等我吧。然后我上完厕所，门一打开，看到一个超大型的猫，一个这个头趴在地上跟托米那边喵，喵啦！我就是蹭他的脸颊。我挖到那个了，演讲没事，他挖到了，被他。好，不是，我中午时啊，我中午时，我们可以无限，哇！不管被他，被他好不管。不是啊，我中午时啊。就挖他。我挖了，我们可以无限演讲了。哎呦，好，被他。会被插屎，先不要。我刚才差点看到。我刚才看到那个房间快死掉的感觉啊，没事啊，没事。所以我刚好站在一个钟乳石旁边，然后我看到他胖，然后他差点受伤，好痛哦，快吓死！现实被砸到也是流血吧？个巴！哎，刚那个逍遥说啥？我要说
就是团团跟托米玩的时候都会发出很高的频率。对啊。对猫咪都会变高。高一点点哦。对。我也不想太高。那个不是一点是超高。我不是一点点。我那是 有一点偏向去吓一吓他超坏。我们那时候就是不是跨年然后聚会然后那时候下午吧。隔一天下午然后那时候大家去休息然后到处各自做各自的事情然后再整理东西想说也差不多要回家。然后我就突然听到一个很尖的。什么是刚好你听到的时候都是我在都是不正常的时候，都是不正常的时候，太刚好了吧？吓他，你刚好没有，因为我吓他的时间蛮多的，好坏，超坏的，超坏的。我已经想到那个 Tommy 无辜的脸在看着你，没有，没有，他是一脸看怪人的样子。然后还有，我跟你讲，他你自己去问他，他自己现在也说有的。我想说你自己去问 Tommy， 自己去问 Tommy， 你自己去问 Tommy， 就我们。他才没有不喜欢的，你问他。对啊，他自己有时候啊，自己有时候啊啊啊，肯定不喜欢的吧？他自己有时候也怪怪的，就只是开门，然后就突然乱暴冲，不知道干嘛。他就是胆小猫吗？对啊，胆小猫咪，我不知道，只是想要消耗它的能量而已啊。没有啊，就我没看它，就一直看着你，然后我看了它一眼，它就跑走。你是在看什么？我看你可以啊，你看我不行哦、啊。奇怪、欸，看什么看？要看你没有、啊，看你没有，没有啊。哇，好羞。看你都没啊。没有啊，我之前也有尝试用最很低音的方式叫它，它就很惊恐啊。你怎么会这样叫我？你怎么那么正常？没有没有，我没有没有，我的第一次 Tommy， 太低了吧？Tommy， 这里还有个侠，怎么那有历史哎、欸？啊有啊，他要冲过去了，他过去了。后面皮球换了。我以为你要拿这个石头来晃点我说这是历史，我会气死。对对对，我还打死。哎，你看这整片都是历史哎、欸，整片都是历史，是吧？三眼，三眼，整片都是三眼，超像哎、欸，真的很像。我刚刚还有迟疑了一下，说我看错吗？历史啊，对，这是历史。确认一下，猫跟熊猫的战争。没有，我要先讲那天会在那边撸猫，是因为我也是刚好想上厕所，结果厕所已经有人了，我就只好刚好去撸一下啦。对，刚好去撸一下，这样出来就被吓得半死，跟你都是厕所，超恐怖，你知道？三点多，然后我刚刚说，我记得那种滑手机在看，就是那种有时候 FB 滑到一些那种。还干、欸、恐怖片啊！出来看那个人趴在那里，恐怖死了，好不好？吓死了！惊惊死！哇，怎么现在的水底矿坑这么多啊？超多！对啊，你们下来都是水底的，是不是在酿水下？水下呼吸、啊，水下呼吸。首先要河童，不河童，河豚，河童。合同有点难呢。哦，哎、欸，我真的开始一直狂讲错哎。一直嘴片。嗯。灌浆灌错地方了。灌到哪里？灌歪啦！阿基家烧起来啦！什么？没有啦，怎么会呢？不会被发现的。怎么会被他发现呢？怎么会呢？我要淹死了哎、欸！我现在是害怕，我说我回家的时候会不会家里多了地狱门？哦、oh.
怎么会呢？既你都心心念念在想这个，那我们就帮你完成你的愿望。不用，他都不用怕啦，我们让他实现就好了，就你这样就不用怕了。对，我对你也有一片历史。直接实现就不用怕啦、啊，对不对？对，这是精英怪吗？弄下去我还挖不掉。可以挖掉啊！精英怪在我这边，离音乐家很近，哦、很近。我看到了，看到他在山边。对，哪里啊？我看到了，他是谁啊？我不知道，好像是拿斧头的女巫哎，劈烂他是拿斧头的。哎，味道是味道是啊，对啊，完蛋了。哈，关得住他吗 ？Battle 啊，关不住。好，完蛋，我死定了。完蛋，我死定了。完蛋，死定了。他在我家楼上哎。哦哦，那是你家哦，我以为阿旺你家会盖木头的。没有，我现在还在打草稿，没事。哦，他就是把那边整个整平，跟你讲。那你的设计理念是什么？既然有草稿，就应该会有设计理念。我还不知道。我的设计理念是我还不知道。五。我也在想。等要毕业再说嘛。不知道。等毕业再说啊！你有历史，你要来吗？不是他在下面，等一下，他是认真，这样破坏地形哦。你确定？金块在我家里面。没问题的吧，阿旺？没问题的吧？问题大了。你是被选中的人，完蛋了！问题大了，完了，回不了家了。是不是回不了家？他就在我家里面，手撕啦！哇，你被洗屏了耶！居然有人洗版啊！洗版啊！哇，他都在我家里面，我就打他，不然被怪手撕哎！我的天哪！哎，你是有在打他？哎，有，你可以，你可以。你可以，你比上次杰克厉害了。你上次杰克都没干掉，你更猛，你更猛。你要在下一只精英怪出来前干掉他。对。不是哦，我的铁剑会先坏掉吗？你有拳头啊。对啊。哦，谢喽。一把，你用跳的，暴击也会有两滴以上。灭拳王。你想，这一只他不会喝药水，不会打雷，他不会治疗。对啊，他不会打嘞，他只会从他袖子里拿出斧头而已。哎、欸，不是啊，讲的你们好像讲的，我现在没有在打一样，奇怪，我现在就已经他直接站在他的同心里面。20, 46, 48, 20, 20, 40, 60, 80, 20分之一，你打了20分之1了，恭喜你，恭喜，谢谢你哦。谢你，可以，小意思，小意思，对啊，这样子你应该可以在10点前打完他。可是要在下一只精英怪出来前哦。不用，我们让好了，站在那边就可以了，对不对？不要抗性低一点。嗯。有啦，你有进步了。我把卡住了。你进步了。哇，你这边有眼球吗？可以。下面。你想灌他家对不对？我想灌阿旺家岩浆。对啊。我要灌浆。我来了，阿旺，干嘛？他把你家里弄得很。我要去看戏。请问这张床可以躺吗？这张床可以躺。我走、欸。不是。我疯了。等一下，阿旺。干嘛？怎么了？啊，没有，没事，我很好。哎，你好。我家副本是不是？对不起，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是我？啊！好了，来局限他一下去。很小啊，很小。我们是有人受伤的吗？看我了，然后把我围起来，快！我现在只有历史。哼什么哼？哼什么哼？啊哼！
饿了、欸。哎、欸，走出去！危险危险危险！走啊！好丑哎！不是，白痴！我家变跟迷宫一样了，你这……我错！打他打他！他没有看清的，打他！我叫迷宫！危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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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各位可以借过一下吗？我想灌浆。哦，你各位不要灌浆，我叫你一下。那你要自己扶起来。我记得他不是有防烧吗？可是他这样收物品啊，物品，物品，等一下在最后收起来就好了。他会防烧吗？等一下先回旋符，回旋符，回旋符。没有，还没有，还没有。哎、欸，他有受伤吗？有了，有了，有了，他有受伤了。受伤，很少。嗯，他比我们打的多了。我可以先把你屋顶破坏掉吗？好，谢谢。他会不会？他会扶起来？就是木头，就土而已的。我到底打有没有伤害啊？看来你也是蛮可怜的嘛。哎呀，阿吉不要，阿吉不要，想一下哦。我有点怕。他要干嘛？他要把他头上那个挖掉了哈。挖掉就出事了。我走了。为什么他会靠近的瞬移？对，天哪，我们之前的打精英怪有这么的励志吗？我们每个人都这样，好像没有哈。刚才要打精英怪的，他好像要走上岸了哎。音乐家了，音乐家，啊、因为音乐上岸了，他去音乐家，去音乐家了。他在追我，他在追我，我可以带着他到处走，你们慢慢打。坏消息，好像第三天喽。哦。快把他打死，小坏蛋！回旋符，回旋符，回旋符！我躲起来了。追谁？哦，打到我了。是我。还好，才三颗，没事。没事，对不对？你刚刚都死那么多次了，才三颗。对啊，才三颗。又不是三条命。哎、欸，上岸了，上岸了！游一下，游一下，游一下。换一下，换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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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我觉得你现在是被队友砍到。快死了，快死了！你们现在受伤都是被队友砍到了，因为他在追我。没错。啊！我的铁剑坏了。到死了，死了，死了！啊！铁剑没了。死了，死了，死了！我被你打了。喂！我掉武器吗？有，应该有。爆卷了。哦，哈记的头。我要做无限岩浆吗？我给你们这个中午食，掉地板了。等，你不要动，你不要动，你不要动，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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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动啊！别动啊！别动啊！嘿，嘿，怎么死错人了？我家破洞了，白痴哦！快跑！太无情！为什么我是被巴拉被打死？他原本是要让你死的，所以你应该原本死了。我有漏斗跟那个锅斧，对不对？对。给你锅斧跟漏斗。哇，这么好哇！啊，你要石头吗？你有没有心虚了？你有没有觉得良心过意不去？好不好？你有没有觉得很难过？这个应该就也是以德报怨吧。哦。大家都打完精英怪了，但是阿旺的家可以了，没事，很快，只是草稿，应该还行吧，很快就没事了。我说我的心，没事，我要帮你，也要帮你铺那个吗？铺泥土，我可以帮你铺。没，挖五挖五挖五。欸，刚刚打的钻石我放在箱子里哦，那个就是对，放在飞船旁边这个箱子。好，有送过欸，团团每个礼拜都弄死发发一次，那这样是不是要变每日任务？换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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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礼拜有吗？好过分了，有，你帮我推到那个僵尸海里面。僵尸海，哦，对啊，有欸，有，你这故意每个人都用有没有？对，全是任务。你这一季是要弄发发的，是不是？小雨，你想要？不要，你已经弄过他一次了。我已经是上一季的代表了，该换人了吧？换人了，换人了。
啊，我要找，你要找目标是不是？我要找莫爷。哦，现在换黑色了是不是？墨鱼烧起来？不是，他是用木头哎、欸。没有防烧啊，防烧啊，防烧、哦，防烧。对哦。对啊，而且我没捞岩浆。捞岩浆好麻烦。对啊，我想到你为什么要给我漏斗？那个、啊对啊，是不用漏，是郭富跟钟女士啦。郭富，我刚才在想说要漏斗嘛，可是我已经做，那都一起给好了。漏斗可以，漏斗很棒啊，对啊，对，我还漏斗哎、欸，为什么要漏斗？现在突然疑惑。你这一次要把我家改的小巧可爱就好了。小巧克，小巧可爱啊！对耶，巧可爱。他其实还是你漏斗要拿来我们哭宫生怪砖这边啊，可以啊，刚好这样就可以不用自己吸动。你在那边吗？对啊。蹦蹦，好了，好嘞，太好了。只是是不是会卡经验值啊？不会，不会、哦。你要放、啊，你要放那个半砖或者是羊毛，地毯。嗯，不然经验只会卡在那个坑来的。坑来的。好，我来修一下。嗯，我们等一下9:50的时候来，来各位稍微巡礼一下每个人家里住的位置好了。嗯，好。好。这样有要做什么的话，或者是想要借东西的话，比较方便的、欸。对， oh. 借东西比较方便啊、哦。借东西。那箱子放哪边是不是要讲一下？哦。耶。嗯。不。你死了。我死了。You die。对，我忘记没有灯了，好像要在树旁边插一个火把哈。啊？什么意思？有哎、欸、有。要让它有光源啊。哦，那个光源要亮度9以上才会升哦。9以上，所以插一个火把够吗？够啊，在隔壁插。哦，回来了。嗨。网络光一瞬间爆开了。哦。哦，坏坏。哦，直播怎么还没？哦，繁星鸟盖树上啊？没有啊，仓库而已。哦。哦。我想说隔壁可以接到小雨家屋顶耶。直接在小雨家屋顶，然后再盖另外一个东西在上面。就盖一个桥过去，接小雨家的屋顶。嗯，我还真是没有盖过矿坑型的家哎、欸，矿坑型，就是好像是哎、欸，就拿一个矿坑，然后直接当家，然后去改造这样。那很方便呢、欸。哎呦喂！思潮、嗯，我算是吗？你算是吗？算是吗？问你问思潮，那请问你自己耶？谁知道？你在哪里？我在哭公司那一罐砖这边，这样算是在矿洞吗？应该是。我找看有没有，我要岩浆而已。这有没有岩浆啊？好像有、啊，有啊，那个旁边有，有看到了，嗯，回来了，你好，哇，躺个床就看到上面一整排都是阿王被杀死的记录，他手好像很勇，很有办法耶。我去帮你，我去帮你当点位吧。好啊。啊，我是跟哈基说话。
啊，没有，我已经好了。我你好了、哦那小雨那边是需要我什么？好啊，好啊，来了。不管怎样，好啊，好啊。你还好吗？因为这个演讲真的很远。我来啊。哎、欸，这次我捞完了，这这么贵哦！可是做不完那个门。岩浆制造机，嗯，你小鱼捞完了、哦，还没？还没。好，我们的锻造台是不是今天修完？可能是快结束。没事啊，你就来回跑啊。他的速度现在几趴？应该40或60了吧？那可能真的是要快结束吧？九点了，对啊，65%，对啊，思潮都还没出来、欸。你这么想要思潮？现在还不想要？刚刚想要，现在不想要？想要？为什么？嗯，刚有斧头的那个时候啊。在打斧头的时候、oh. 那时候如果思潮很嗨、嗯、好嗨哟、哦、好嗨哟、哦、有人提到老鼠老鼠老鼠有人提到就来啊有人提到等一下好不好不要了我在当点位等一下好不好他那边很危险我直接把他推下去好、啊，可以了，我准备好了。反正等一下死掉，我就不会在这边重生。啊，什么东西？去找谁就不干我的事了。太无情了！我的妆都坏光了、欸，妆、嗯、也差不多了。我妆已经一半爆开了，一半要烂掉了。对，就是假如我们自己做出来的妆，是不是用重置时就可以鉴定了、啊？可以吧？我记得可以啊。对，那好像。打到装有可以鉴定，好像也还好。嗯、你那边人重置石，那边没人 TP 哦。对啊，神重置石我觉得也不错啊。现在石头不是比较稀有吗、嗯？是啦。嗯。好，我的剑吧。可以拾回去比较快。啊，你说我可以拾回去啊？我说我来，我来。哦，你可以死回去。哦，刚点我还跟他讲说你可以死回去比较快的。太无情了吧！有有，我刚多做了两个铁桶，效率要提升了。好。这个吗？你们有看到白橡木树吗？白橡木树，我是应该还没有出啦。有白桦木啦，白橡木，对的，对的，白桦木。白橡木，白桦木，你往海的方向走是吧？海的哦，往陆地那边走有吗？因为那时候是跟哈基在黑橡木林的旁边有那个白桦木。好，我去找找看。哎呦！尤伊，你安呢？尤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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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一趟就可以。好。尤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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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听到了。看他！我要放火去烧你家，我手上有。好凶哦！是不是思潮来了？这思潮好像还会引分身，是怎么回事啊？哎呦，引分身之潮哦，这里有钻石哦。我前面是谁啊？这是谁？太多了吧？这里小雨，小雨再送一坨给你。
哎，那个杰克，哦，你这好棒啊，杰克，你有印象你做那个就是哭公生怪砖的那条路吗？哦，然后你们不知道谁后来有铺那个楼梯吗？太多了，我没有铺楼梯，那楼梯是谁铺的？有印象吗？你们印象是谁？对，有铺楼梯吗？我。哦，小雨，你知道你那个楼梯的那条路不？你不是有一个是鹅卵石，然后中间后来下面另的砧板也就没挖。对啊。你那边往下挖一个就有七个钻石。哦。好扯哦。你就漏，你就是漏了那一颗没挖。你如果那个时候为了要坐楼梯下去，就有七颗。我的挖矿理论。哇。真的是挖矿理论呢。告诉我挖矿的要坐楼梯。嗯，对，要坐楼梯，楼梯旁边一定有钻石。楼梯旁边，我们的养鸡场好多僵尸。对，啊，你怎么跳下去？看到了。啊，不知道在这边多久啊！救命！我来，我来。小雨，我好冷哦，我跑去发发那边了。等我一下，我来了。Nice。超多，怎么越来越多了？我的哭公生怪砖变僵尸生怪砖了，很好啊！哎、欸，加速了，加速了，不对，加速了，加速了，嗯，他们的时辰到了就加速了。灌浆功法，现在打字还会卡吗？呼吸？哦，会哇，你这个卡兹呼吸。有红萝卜哎、欸，红萝卜，好哎，不是啊，谁在我家顶楼？谁在我家顶楼打完僵尸之后不好意思，我刚死掉，我刚死掉。哎、欸，云月，你的头，你的天啊没了？啊？刚刚有只海豚在强插你的田。他还在这里啊，他还在这里啊。不是，他在底下、啊。他刚刚。跳到的田上面，在那边抽搐。哦，是啊，没注意到。哇，你田就一半毁了。你们城市会掉书吗？不会。应该是不会。难过了。因为我们那时候不是刷一大堆。嗯。对呀、啊。哎、欸，有石头。哎、欸，有石头。可以，哎、欸，可以来点火的。点火仪式。对啊。哦，说，灌浆功法。等一下，这边一大堆鹅卵，哎、欸，石头，鹅卵石头，鹅卵石头，听起来蛮合理的。对啊。哦，你怎么那么跳啊？可是石头被烧掉了。小姐怎么了吗？小姐，啊、借用一下。小姐，你怎么跑到直接光明正大跑到我家，然后开翻箱倒柜？走，你家借一个原木而已，你很小气耶。理所当然的开，很小气耶。我家前面就是原木可以砍的，很小气耶，借一下嘛。直接开凿。为了我们的地狱门借一下、喔、我想说我在整理箱子，然后看到有人开我家的门走进来，然后就不是我，直接开一关箱，把那个画面就总觉得很好笑、欸 你就是 NPC 嘛，他就是勇者啊，有没有？哦，勇者入侵，哇！哎、欸，请问在原本我们第一个就两张床那边的铁谁烧的、啊？我，你可以拿。耶、yeah ，那请问黑橡木还有在种吗？有啊，我都有种回去。有，我挖完都有种回去。哦、现在我自己还有。看，对啊，原本的地方剩一张。
这我就不知道，我都是放两颗的量回去。有一个我中了，但是我没捡到素描，我就没中上去了。你有没有在附近等？你老实说。啊、我没有。你看，我那很熟嘞。我在楼下，楼下等，楼下。那就是等到。你就是没有啊。亏的，亏的。我还有素描了，我还有素描再送回去。我放一个那个铁针在、两张床这里。想修的消息来说，怎么了？不信的消息，我做三颗素描。哎、欸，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我拿过去，我拿过去，看到这边有中一个的，三缺一。哎，你们去打麻将。70%了，各位70%了。我们的冲装战士非常的期待他的那个东西好，对他很想打架。我比较期待潜能的。哦。嗯，那团你可以去点火吗？没有的意思。在哪里呀、啊啊？你开盖在哪？哦，我看到了。对耶，那为了盖成对称的，盖成三格的。哇哦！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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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来了，我要可以去拿那个。哦，你们以后如果要那个哈、哦，要碎石可以跟我拿，东西碎石有够多。好的、哦。那你就挖那个一定一大堆。对啊，没有石头之处真的是很痛苦哎，是一大堆。哦，63个碎石，到底是要干嘛？做剑士啊！太多了，来剃呀、啊，剃呀、啊，好痛！好了，我要来点火了，点，来点，传递圣火，烧它，点亮圣火，哒哒哒哒哒，哇！我突然觉得这个门有点扁扁矮矮的，不知道为什么。好像要三个。他原本是瘦瘦矮矮。要进去了是不是？扁扁矮。他下地狱了。我下地狱了。下地狱了。我下地狱了。下地狱了。啊！一开始就在绿绿的这个地方啊、哦。哎呦，不错哎、欸。哎呦。好像蛮好的、啊。绿绿森林。飞绿哦。我喜欢。这不是一个叫飞鸿吗？一个飞鸿，所以是飞绿哦。不是啦。翡翠吧。哦，翡翠。没有啦。真没有那个的感觉。哇。这叫翡翠哦，真的假的？没有吧。不知道啊。哎、欸，猪人宝。好好、哦哦，没事。你们在骗人。我不知道什么。我还认真在，我还认真在听呢。我说哦，翡翠、翡绿哦，它所以大家这里是不是会喷妆？哎、欸、哎，好、欸、哟。哦欸、对，这里没什么的话，应该会可能要有一个勇者脱完，那就血量最少看看，血量最少的是谁啊？明月没有啦，是身上没有贵重物品的啦。我现在身上有贵重物品，我身上也有。那杀死你，我们拿过。可是我的东西有点多，你看到吸到应该觉得很痛苦，因为一大堆剑。小雨死了，对，没事没事。小雨东西没有喷。因为我才刚刚打，马上打的。那就没事了。可是我指定打了，你们不用测试。不过你们既然要自杀，然后就啪就死了。反正我都没血了。这里是不好出去啊，这里对，这边是盆地。哦，是封起来的。嗯，欸、有了，有一块可以出去，可是就是很高，这里要下去就不好下去。有咦，我听到有咦的声音了。可是这边会升很多安德，我们要去中间，对啊，比较方便。哦，哎呀，打不刺呢，哈哈，好痛我的头。啊，我的水， okay. 对哦，天不能放水。哦，他们说这是忘记了扭曲丛林。哦，扭曲。哦、对。哦。快吃那个位置！为什么我都要吃两个？你们两个怎么了？起了，既是必死，然后我是想说这个高度我去捡荧光石应该没事，结果我死了。我想说我要站那个荧光石，站要跳下去一瞬间，荧光石砰不见了。我没有想到你要站那个。哇，你们两个的默契，我真哇、哦，默契、啊，好闪好闪。我只是想挖荧光石的粉。
银石粉。那这个血流成河，那个哎，那个叫什么玄武岩？哦，你说那个龙岩史莱姆的地形？对啊，那个很烦哎，觉得地形很。对啊，可是它有它的好处啦。什么好处啊？就龙岩球啊。哦。龙岩球能拿来做什么啊？变成其他岩浆块啊。哦。龙岩块，做一些陷阱好用。或者是抗火药水。对。啊。对，应该是地狱岛。我真的都没做过抗火药水。酿造台。酿造台我有啊。没有的是烈焰杆而已。啊、还有疙瘩。你有酿造台的？我去村民家拿的啊，怎么了？村民家会有疙瘩跟那个、啊，是会有。村民不会有疙瘩啦，只有酿造台啦。会有疙瘩啦，只会有工作台。只有酿造台。我咬好像。哇，默默的打。哇哇。走过来呀、啊。哦，走过来太烦我啊。他泡在里面耍白目啊。耍白目，白目啊，在白目啊，在白目啊，你就在白目一点没关系啊。你看你，你看你，白目国中生，在白目啊，玩火了吼。对啊，玩火自焚了哦，自焚，自焚。第二只，阿旺，我可以在你家旁边种一些甘蔗吗？种啊种啊。你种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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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问题啊，没关系啊，没关系啊，你种啊，没关系啊，没关系啊，讲到好像，讲到好像是你们家一样，好自信的，真的没关系啦，真的啦，真的，包括你就放啊，你就放，你都住我家是不是啊？真的，你放啊，影响你的外观。没事，我现在那边也没什么外观可言。我现在那边就是一坨草稿而已，那还是草稿啊，随时可以用橡皮擦擦掉啊。对，然后说橡皮擦就是 TNT 有没有一颗？喂，舅舅，舅舅 ，All three， 嗯。嗯，地形真的不太好。对啊，嗯，就可能比要笔直开通出去。可是我觉得有比之前我开过有一次世界的地狱好一点。我有一次世界开出去，我没有及时刹车，我就掉到岩浆海里。哦，有一次真的是太狠了，怎么是这样？哎呦，哎、欸，我看到橡皮擦爆掉了，爸爸，不是，它不是橡皮擦。啊它是绿色橡皮擦，爆掉。绿色橡皮擦，绿色橡皮擦，放很久。橡皮擦放很久。哎、欸，小雨，嗯，我直接从这边连到你的屋顶好不好？好啊。真的哦。可以啊。可以哈。你们要盖天桥，你就连啊。我没在客气的啊，怎么了？我没有在客气啊。你先连，我再看着我把它盖起来。还没盖啊？你先连啊，我再看看啊。我家从上个礼拜就是一个立方体，然后到现在都没有进展。你先连啊，我再看看啊。改个地板而已，没关系啊。我现在就只是一个仓库而已啊，没事啊，没事。啊，我就只是个立方体啊，没事啊，没事啊。没事啊，队友一直死，没事啊。没事啊，就一直死啊。没事，就去死啊。就去死啊。害羞了。真的没关系啦。哎、欸，红人升级，没事啦。没事啦。我没事啊，我刚刚不知道什么拿到一个饥饿药水啊，烹饪药水啊，不知道干嘛的。是的。好哟。哦。饥饿药水。对啊。烹饪药水它的效果是极的，更多东西了耶，好耶，嗯，可怕耶，好耶，你以后回家不用再绕走正门了。哎、欸，这个柱子是什么？这个我要挖混凝土的。哦，哦，对，所以你要淋水吗？没有啊，我最底下有水啊，所以我只要挖最底下那一格就好了。嗯。它就一直掉下来，然后就一直碰到水，一直掉下来，一直掉下来，很赞吧？那我现在挖一个会怎样？
那我会打你。为什么？我不会怎么样，你会被人揍啦。我不信。不会怎样，你试看看啊。你试看看。好，试啊，试啊。我没事啊，我挖一个哎、欸。你挖一个啦。我不信。试看看就知道会怎样。我只看他往下降一格而已。然后我刚好因为往上跳的在叠，所以我那个发发女神也挖了。我靠！我还以为是烽火台，吓死我了。小雨像不像那一条吗？对。哎、欸，那我们这边有三个人打掉一个，你猜是谁好不好？好啊，就是你们三个其中一个。对对对对对。然后说，如果把三个一起打，三个一起打，我们等下就把这个水堵掉。去坏轮。好可怕、哦！啊，其实这样看沙子掉下来蛮疗愈的，疗愈，很疗愈啦。但是别啦，这是我的建材。那我们还是会放旁边啊。哦，好。不是啊，你摔下来就是剪片的素材了、啊。我记得说是这个方向吧。真的。哭啊！没带大画面啦，我知道是我自己输的，白痴，笑错边了。素材，素材，素材。哦，原来这是你们挖的，是不是？你是胖子，我标记一下时间啊。你是胖，大概是80分钟，80，1小时28，笑死。在这边它会飞，直接飞出来。对，所以我要在。80%，感觉是要差不多9:40-45左右吧。哦，但是一次就赶快要完成一个任务，这样下一次才有新的东西可以使用。嗯，为什么从上面掉下来了？谁掉下来了？挤出去了吧？这里，混凝土挤出去。我觉得还不如你在上面用一桶水，然后全部淋下来之后。可是这样下面火把会枯哎、欸。现在还没擦很整齐啊，没关系吧？下面的火把集体里面，好吵！哈哈哈哈哈哈！好吵，这些火把好吵哦！女巫的火把，哈哈哈哈哈！火把宝曼德拉草有个草，曼德拉火把，曼德拉火。阿旺威是怎样？到底是怎样？对啊，他都会失散。我为什么听到有工具爆掉的声音？爸爸，爸爸，爸爸在帮你挖。哦，搞爆了。对，对啊，他喷的位置都很奇怪。他喷去外面呢，你要在外面捡，就很像烟火。哇，这样看柱子还蛮好看的哎。你说一直掉下来？对啊。对啊。所以它喷的是粉末吗？没有啊，是我觉得是有挤压到哎、欸，不知道怎么挤压，不知道怎么挤上去的。天，这是什么东西？哇，我靠！嗯嗯，地震！我靠嘞，那个吗？哇哇哇嘞！有地震？没有啦，没有啦。挖掉下来哦。哦，你也看到烽火台对不对？你看到烽火台对不对？变成烽火台是不是？我靠，烽火台！我靠！我远一点，然后截图给你们看，那个画面超特别。我觉得很舒压哎，像那种舒压影片的那。哦。哦，你知道那个沙子？哦，你说上面一点对不对？上面很漂亮，就很像烟囱的那个烟囱。我来看，有一个固定的间隔。哦，难怪哦，哇！嗯，哇，好断一段一段一段的，是不是很酷哎、欸？啊、超酷的，就是水会往上跑，哎哎哎，这来看，往上跑，小雨 TP， 小雨 TP， 小雨 TP， 发发换你去，发发换你去，小雨 TP， 这个角度很好，你去看，你去看，反过来的哎、欸，哦有啊，这没了，这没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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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挖了，我来挖，我来挖，我来挖，现在是直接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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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去的，这很酷哦，这感觉如果我的稿子速度更快，可以就是间隔会再短一点，对。好酷哦！啊，它越来越短了，它越来越短了。对，酷哦！
为什么那个是什么东西？为什么你可以往上面？就近一点点看的也很酷哎、欸，在这边看会一小，它会变一小段一小段，它全部都喷出来了。给我挖！你看，哦，有有有有有，第一点的感觉不一样。对，哇，那下次是两种，这里看起来是两种。下次团团麻烦黑白黑白穿插，我想试试看。哎呀，大熊猫麻婆，麻婆豆，麻婆豆，好赞！哎呀，为什么、哎、甲骨吗？对啊，旁边掉到旁边的洞，我想说算了，摔死算了。看到了、啊，看到了，看到了，有人在冲卷哦，冲啊，冲卷哦，看着能不能有一把开。哎、欸，精英怪，精英怪，在哪里？很远吧？二五三一三八，二五三偏远吧？是谁那里？二五三在丛林里。哎、欸，对耶，然后把他带过来。哼哼哼。帮我获得回来，带回家。一三八，小雨勇士，小雨同胞，嗨，加油！加油！看看加油！哎呦喂，那有峡谷。二三七，近年竹林后面。二五峡谷啊！啊，四窟窿是不是啊？好多次啊！啊，窟窿哦！解决。他有五个哎，他影分身哎。那小弟有一只才是实体啊，有一只才是实体。影分身之柱。哎呦！哎、欸，竹林哎，你的本，你的主场啊，团团。对啊。靠你了，靠你了。啊，我在叠柱。叠柱，蝴蝶的蝶吗？是蝶柱吗？是蝶柱，那你就很强哦，很强哦。好，蝶之呼吸耶！笑死！花之呼吸。什么时候变成柱的？我怎么不知道？有明条的才是本体吧？有明条的，头上有睡觉的时候，它都亮亮的，可是只有一个有名字。哦。人家叮了一下，我动了，我爱小老弟，哦，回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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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回家了，没有人要去打那个了，不是不是不是，他有急推荐，我好怕，啊，被戏啊，被戏了啊，我放弃，放弃，哦，变亮了哎，为什么变亮了？变亮，做夜市，应该是啊，那个修复完毕之后他给的效果吧。哈哈，永久夜市吗？他说需要场地放置、欸，哎，要放置。对啊，放锻造台的地方吧，应该是锻造台修复，可是需要盖一个锻造房出来。对，我们很多人豁然开朗，需要场地放置。现在都在这个附近就好，就那一区啊，那区块都是啊，可以啊，好吧，有哈基家，有哈基家，哈基家楼顶，我知道有一片平平的，哈基家楼顶是不是？楼顶跟锻造房，哇，没想到你会削皮耶、欸。因为我学到一个人，然后全部都原来哦。我想说你怎么、啊、你怎么会削皮？对啊，放在那边就有人会去把它处理掉了。这个削皮很像棕色羊毛哎、欸。对。对啊。真的哎、欸。哦，你这个是什么鬼岩浆啊？哦、现在怎么这么怪呀、啊？你这是什么陷阱岩浆啊？没有啦，都是那个产出的岩浆，大家可以拿去捞来用啦。哦。哦。
啊，不是这样，像躺的那样用的啦，不是这样用的啦。哦、放这样啊？啊？怎么了？哦，我想说，我以为你看到杰克。我要再远一点看这个柱柱。柱柱，柱柱，有要叠柱吗？对啊，对啊，想远一点看。柱柱杰，柱柱啊！你想要盖在哪里？你不是说就在这里这附近吗？啊、这附近先放个，就先随便放个地方啊。他那个放了之后还能拿起来吗？要提前申请，要提前申请啊、哦！好好好，对对，嗯，要盖那边附近哦，不然来空个五格啊，五格对啊，对啊，旁边这边，好像很不错哦。好像很棒哦，好像不要堆起来好了，往平地放。嗯，这个是，哎，这个很适合锻造的感觉。哦，怎么又摔死了？脚趾头扭到了，扭太大力了吧？哦，很会装饰哦，很好台，可以哦。好像不错哦，好像很厉害哦，好像强，然后就这样子。为什么用残肢？突然觉得世界明亮起来，真的开心耶！哦，我的稿都坏了，不然有没有很黑？谢谢发，发挖挖混泥土工，我的稿坏了。切石机怎么做啊？这那些你要有烧过的石头吧，嗯，然后加铁钉。嗯，哦，烧过石头加一个铁钉。对，我没记错的话是这样。我是不会特别去记那些东西。我都是去村民家抢来的。那、我是最近才记起来，不过我以前我也不知道。谁的箱子？哪里啊？我谁的箱子？湖边，那么海边有个洞窟，走进来。洞窟？哎呦，杰克家？这是杰克家啊？我都在洞里啊。那我那个，我看一下哦。对，杰克家。是不是有湖啊？对，是杰克家。对啊，一滩水，那是我家。我说这怎么有箱子？这是什么东西？你找到宝藏咯。找厕所哇！哇！哇！人家一下就让你家这边偷了嘞！哇！如果这是厕所的话，那就哦，先跟你上厕所，我才能看得到哦。哦，我以为你要说，那我就不客气了。铺平的吗？嗯。你的声音好像有影哦。嘿嘿嘿嘿。不得不说，地板门真的很浪费材料。很浪费材料啊！真的。超贵的。不一样。你们有谁有一大堆泥土啊？泥土，土啊！那公共有人要忘吧？啊、哦，不是挖了一个洞，一个洞吗？可是那个我还在打草稿用。哦，好的，动一下。故宫的生怪塔在哪里啊？有一个十字架那边往下走、哦、有个十字架往下走，好，十字架是故宫的那个、啊、我也不知道谁家的，我以为是谁的墓碑、欸、没有，那是故宫的当初标记用的哦，故宫的家，故宫家十字架就很怪，也是啦，都是骨头，都是、啊、都死了，都掉了，对对啦，好爽，挖一组铁了，好爽、啊哦、你刚才挖铁啊、哦，车狂挖，真的要找洞穴，好多东西可以挖。对啊，有差吧？差超多。十字架，哪里有十字架？哎、欸，
差不多。不是你跑来我家倒十字架是搞？在这里。哦哦，看到。还是你知道？这样子就可以打。还是你知道去超度哈基就？哈基他第一个就喊的这么大声，我想说是他家附近吧？哦，差不多啊，是在他家附近。在附近的。可是你跑到我家旁边，那边有十字架在哪里？你都问了，哎呦，啊，帮十字架换个造型好不好？我想说，你就喊那么大声，那应该就在你家附近啊，因为看保护家附近就看得到了，所以就走去看看嘛。哎呀，那你要泥土吗？对，还有，好。每次找沙轮怎么做，我都先找到沙轮车站。哦，你很多组哎，是不是？水的，这个是什么？哦，你擦墙壁。加油！桦木地板的地，哇，你这是你家好棒哦，电视墙好棒的。电视墙？这不是电视墙吗？啊，这是那个。电视啊，这，你是不是有装模组包？没有，孩子包啦，模组包。模组包，我怎么进来？模组包怎么进来？我已经看了，像电视墙，很棒哦，一进屋电视墙，就是人家旁边这个，这个对啊，你很有想象力哦，很有想象力，完了。太难过了。脑内构筑，好像用不到沙轮了，就用得到啊？为什么用不到？请问天神啊，合格了吗？对啊，可以了，你们 OK 就可以了。青菜啦，都可以塞啦，哈。要天神降临，随便啦。那你要找哇，你那个随便好像那个房东阿姨啊。哈哈哈！随便嘞，随便嘞，都可以。哇，是锻造台。是锻造台耶！哇，是锻造台耶！公墓在那边，要花钻石耶！花钻石的，哦，钻石，还是钻石？可是我们，可是我想要用，想要等到钻石装备再去。对啊，我们要等什么？啊，我们没有鉴定台哦，还是要再等下一次。鉴定台应该等下一次吧？可能要下一轮，哦，一乱恢复。赶快去找些东西材料哦。那，啊，鉴定台用什么？我们要推论。黄金，哎呦，我猜是铜。可是铜比较好很多哎，铜很多，可要三组铜对吗？还隔壁那个家的，还隔壁家的，隔壁家的。对啊，然后说黄金为什么呢？因为呢，鉴定台就是要鉴定到那东西会不会变得有价值啊，对不对？嗯。鉴定台，那我们要找假的那个，啊，假的球，然后叫我们去打岩浆球。其实我们这边如果有人想要在伺服器挑战繁殖异色龙源，其实很好，很好哎，欸。对啊。旁边直接热带鱼，哦，直接捞热带鱼，超刚好，完全不用跑，就在鱼家这边。对，是还是很累，是很累啦。上次伺服器我在那边，就算已经很近了，我在那边捞还是觉得很累。我也是，还是很弄很久。你刚刚打精英怪的钻石，我可以拿来用吗？我想付掠夺，你拿钻石不是还不能用？哎，可以，可以用，但是你不能拿来当工具，不能当工具，就是可以拿来附魔什么的。哇，你要直接拿来附铁剑啊？对啊，啊，这把已经加六了，我觉得还可以了啦。哦，对啦，因为你前期就在重装了。对啊，我捡到有人的黑橡木材。你是在游泳？
我在游泳。黑橡木材，嗯，是我刚刚在盖房子，有些掉地掉下去的，应该是没有在捡那个，在打墨鱼。你们那边有线吗？线快用，我几乎用完，没有。Nope. 你要啊，我打了。你要多少？把你丢了。等一下，我先算一下。啊，你要做音架是不是？不是不是不是。有什么要先？啊，做弓，我要做发射器。没有弓，那个去骷髅。去骷髅打。骷髅圣盖穿打。啊，丢哈。哦。啊，你打了那个骨头，我就可以哎。太用了。你就可以卖它了。用白色染料。好，我帮你挂个。走不完的矿坑，但到底可以先弄那个嘞，幸运出来了。对啊，可是我想要等，我自己是想要等有钻石的时工具再。哦哦，我们可以先掠夺多一点东西，先付先享受啊。嗯，我买享折扣。因为有些挖那个什么一般的矿铁矿那些不会增加吧？就会啊，会，现在变原矿会，现在都是原矿，所以都会啊，都会、哦、有差。所以现在幸运其实蛮好的。他竟然在这哎、欸，你、欸、回来，我刚刚听到打怪的声音。你说我在打怪吗？还是？对啊，因为我们没有来过。哦，就楼梯直直走下来，然后有一个转弯地方。转弯。转弯。有一个水池。哦，太不明显了。真的。你要去过的才会知道。箱子里面已经有弓了，这里。哦，你拿來。把它合一合。合。你是要做发射器，要做家里的东西啊？嗯，我要做扭。屠宰场，哎呀，好无情！屠宰场是不是？他这些好像要，啊，要红石，我要红石，箱子是有了，等一下哦。耶！屠宰场，你是要用岩浆直接烧的、哦？有一个是，我做的时候你就知道了。我知道你要干嘛。你那个你要装水不是吗？岩浆跟水都有。啊，你上来了？谁？你要干嘛？我再回去打酷狗。哦。我有三个发射。哦，你刚才是种在这里啊。怎么啊？阿汪很开心。笑那么开心。没有，因为爸爸说要种甘蔗。啊，然后种在你们家旁边。我也是沿着水，然后你还叠一层。哦，对啊。要做好看一点。现在附魔材是弄不出来吧？没有黑曜石、啊。没有黑曜石啊，挖不起来。嗯，弄不起来。你去探索老村庄。现在也没办法走太远啊，走太远你要饿死、把发发带出门啊。或者是你去地狱找猪猪啊？哦，对啊，找猪猪就。找猪猪哦。对啊。找他换。猪不知道地狱也有没有那个的限制，所以你要先有金，所以能拿着黄金去找猪猪、地狱有很多那个金粒啊，然后挖一个就被揍了，没事啊，你就挖起来合成，然后赶快丢给他，他也揍你了。
废弃地狱门其实也蛮多的。嗯，我记得好像五百格内有个废弃，那时候我稍微都查种子嘛，种子嘛也可以啊，可以查种。搞一个，太困了。啊，没有，我在，我是在挖蘑菇。你在蘑菇岛？蘑菇？没有啊，我在繁殖蘑菇，然后挖小蘑菇。嗯，我在繁殖蘑菇。有人要蘑菇吗？怎么要蘑菇啊？蘑菇汤啊，然后你就可以用厨具就可以回血啦。哦，对。那我没有在管你回不回血的。反正我就换，换一条命就可以了吗？对啊。等到有惩罚，我们就不能这样。没错。现在就是烂命一条，没错。烂命一条，烂命一条，这是烂命一条。哎，这是。随便了，就死了。哦，要了，不要死了。我、哦、这是沉船呢、欸。哦，在云月家外面。哦，我还没有游出去过，就隔壁而已，隔壁而已。哦是啊、哦，对。你现在因为现在有夜视，所以在上面看得超清楚的。你在人家往外面看就看得到了，真的。哦，所以那个沉船没人看过，我一直以为大家都看过，我就没进去。没有。哦。哦阿旺，阿旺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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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沉船。哦靠！哎、欸，他没有呼吸的地方哎、欸，超坏。那就照自己带门去了。嗯。哎、欸，没有啦，有人拿过了啦。我刚刚拿的啦，我刚刚才拿的啦。火药跟瓦林石。藏宝图吗？没有。哦。哦。可惜了。那就自己找。自己找。你说有强破解吗？暴力破解。对啊，强力暴力破解，看一下这个九的位置有没有。每个九九的位置，一挖一个。每个九九的位置都看到有一个洞在底下，这里面。哦，这个其实不好意思，你要是暴力破解，它很近就有一个九九，对啊。是创个十六个十六乘十六里面就一个九九啊？干嘛？那太难了，太难了吧。让他下去。哦，这说没夜视效果之后，站着反而不知道家里哪个亮，哪边黑的，对不对？对，看起来都超亮，看不出来。亮晶，我还没发亮之前就已经先放好灯了，所以我现在也看不出来。没差。嗯，47分。现在就往那个烽火台走来吗？烽火台、欸、变黑的了，现在是黑色的哦，现在是黑色的。哦，你这样子看起来像是排放废气呢。污染，工业污染重地。对啊，就有那种黑色的烟子往上飘的感觉。没事啊，等一下我就会清掉了，有没有？他们不是都这样讲？没事啊，我等一下就清掉了。你们玩点正式的，正式的。然后下一次看到就变成是水蓝色的，水蓝色，或者是荧光，越来越多。我发现好像吸了什么一样，好飘，看到幻觉了，好可怕、哦。哎、欸，你为什么旁边要放补的那个围着它？因为我原本想说这样看会不会比较不会喷，就还。哦，他自己一定会喷就对了。对，他一定会，因为我之前在自己的世界室是完全没围，然后就一样到处乱喷，然后想说这样围看会不会好一点，哦、结果没有比较好。哦，并没有，还是一样。没了，
废弃没了。嗯，废弃都没啊。明明就有藏宝图。哈哈。我刚没看到。箱子里面刚没有啊。它是有前后箱啊，前箱没有，后箱有啊。哎、总共三箱吧，我记得。哦，我刚走开。要看床的大小哎、欸。嗯，不一定，有时候只有两箱。我记得它有分成什么、哦，一个是金属箱，一个是什么植物箱，还有什么箱的。嗯。他忘了说，好、哦，居然。我也还不知道。我不知道哎、欸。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学到了，我真不知道。太难过了，我去！我真的不知道。现在是演哪一出了？是八点档。你为什么都不知道？你怎么不跟我讲？我不知道。你再来这边，让我们亲眼见到！别别别！这是八点档。我就不知道嘛。我跟你讲，如果八点这样演的话，根本就不用演下去，你知道吗？啊，我就不知道哦。我就不知道。嗯。奇怪、欸。嗯。哇，阿峰，你竟然吃不下！哈哈哈哈哈哈！你烤是不是啊？还是在烤哦？在烤。那梗图后面出来了，然后别，然后他们突然都很喜欢赏巴掌，然后你就讲又胜又胜，又的胜翠佩，又胜翠佩，这不就演不下去了？哎呦，红的功用是不是很少啊？什么红的功用？红没有，你可以拿去给发发，让他盖他的。他可以盖很多避雷针。屋顶，投资发发给他的家。没错，那你可能要自己烧、啊，可以吗？好啊，好啊，感谢。然后下一次我们就需要桶了，完了。然后贡献，发发家就被挖出一个洞啊。屋顶顶借一下啊。紧急事件，紧急事件，然后借挖一下。好，感谢你。来喽，各位，吃饭啦！嗯，好，好，等我一下。这里峡谷到时候顶起来。各位，我来请哪搞？我来清理一下，每个人家里家在哪里？哦，这很肥耶！啊，有人拿钻石了。啊，我在挖宝啊。哦，很肥耶！哇，好多铁，好多。哦，回家了，我回家了。好，噼里啪啦碰啊，碰不出来，噼里啪啦碰。你们家盖的好好看哦。你还没看完吧？你还没看完吧？你还没看完吧？我看了一两间。好看哦。啊、哦，我努力走过去。就大家就照那个嘛 ，tab 顺序 ，tab 啊，我家先了啊，好，我家先，我家在海中间了、啊，大家都知道。这样会来来回回走哎、欸，对啊，从最旁边开始吧，阿旺家先吧。月阿旺这边，雨反正就从雨月这边吧，就散出去这样子。好啊，我家这是我家的安全桥，对，避免时常会有思潮。那思潮来的时候可以开起来。哦，这也是你家的，这应该也是你家唯一的支撑了。之后会盖柱子啦，之后水底下会盖柱子，然后把它撑起来啦。那目前里面是没有装潢啦，那底下打算是做工作区什么的。哦，楼上就是睡觉区了，就睡觉区。嗯。哎、欸，那如果真的被攻陷了，这边可以跳出去逃走了。可以跳出去逃走，有他，有他，有逃生出口，还有逃生屋顶。
哦，他平常是阳台作用啦，那真的不行了，他就是逃生出口了啦。然后这是刚刚在盖房子没有拆的硬架，你不知道。我以为你这个是，我以为是要上来的哎、欸。我觉得这个设计蛮好的，我想说楼梯。直升机来的话可以跑哎、欸，这样子的，可以上来可以掉哎，这样子不错啊。嗯，对、啊，可以留着了，可以留着。考虑看看，考虑看看，好好好，大概就是这样子，因为里面装潢什么都还没做。嗯，好，下一位。到发发家啊，这里吧，这个先吧。是啊，我家还没有，是我家。好，啊，这是我家，好了，可以走了。他在烧什么？烧玻璃啦，玻璃。好，哦，还有64个田呢。然后挖了一堆。秀带。啊，你家没死。烂偷啊。这，我家。我家，你干嘛、啊？不是阿秋真的没什么，看起来就很穷酸啊！你看，这是什么？为什么你要做这样啊？为什么你上？我要做交叉箱，只是因为现在没有陷阱箱。我问你，哦、可现在不是现在不用陷阱箱做交叉，你可以直接放。Shift 蹲着放。你是什么版本的人？我还在活在旧时代，现在已经不用了，已经不用交叉了。你还在宝可梦吗？另外我问一下，那你最上面那箱子是要干嘛？哪个？开不起啊！开不起来，你最上面那个箱子啊？没有，你没有，你上面可以放半砖或楼梯。坨装饰哦，你一个按去看呢，另外一个可以直接放。或者是你上面那个，你做那个啊，你做这个石头的那个半砖，半砖啊，对对对，加半砖。做石头也可以，那个、啊、石阶梯也可以啊。对啊，这是空的啦。我的财产现在都还在这里。哦哦哦哦，就是一个水帘洞，但是还没有装饰，就只有装饰这个路道而已，看起来很乱这样子。哦，哎，这个是很天然啊，不是这个树啦，这个家很天然，树很天然，没有人为天然的。哦，哎，这我家啊，这个一样是房思草的。你们都有做房子，那再来这个呢？这个就是打丝槽的洞，这边一个打丝槽的洞，哎、欸、哦，啊、怕打到一半僵尸有的话，就这样蹲的。哦，我想我问一下，女神卡在底下怎么办？那就这样了。女神关起来了，我要踢出来，踢出来，直接弄住。好，那怎么有哈基的头？我刚打到的、啊。哈基在那边当同事是不是？哦，我不是，我以为是打哈基掉的。哎、欸，嗯，然后上面应该还会再盖的、啊，所以先盖成这样子而已。好酷哦！对啊，啊，这边干嘛摔？这边可以爬藤蔓下去啊。哦。他没弄摔。啊！会受伤啊！来下一个，刚好。那边就该走怪我家。外国人那种公寓耶，好好笑，会啊。走到另外一间家，这是个什么家？可是我还没盖二楼。对，他是前30分钟才盖这一层。对啊。我家根本就下面啊，连屋顶都没有啊。现在是那个一楼至少有盖起来了啊，二楼还不行。你现在港口哎、欸？对，我就是港口，可以直接从这边开船出去。那、啊、你的家怎么外面荷叶少铺一个、啊？因为是钓鱼还没钓到啊。哦、这次钓到三遍呢。还没钓到三遍吧？还没钓到吗？等一下啦。哦。还要钓一下。资源要慢慢拿。对啊，就是他大概就是这样。下一位。喵喵。哦，这边是苦工的家，苦工的家在那里啦，苦工的家，苦工的家，十字架换颜色，哎，有点里面啊，对，往下走就是苦工的家，对啊，有人很饿、欸，我在想马铃薯是不是？你要吃？你先采马铃薯啊，先采马铃薯，你要先吃给你。我们都知道是谁的家、啊，对不对？谁这是谁家、啊？对啊，没有啊，这不是啊，这是仓库啦，我自己说是仓库。仓库，我们的开场讲台。哦，你知道这个哈、哦，这个地方哦，就是那个你就很像就是在现代生活中很常遇到那种就是组合屋啦，这个就是组合屋啦。啊，真正的预定地在这边啊，我刚刚才刚盖一点点而已。我知道，天竺鼠车车。小猫的脚、哦。天竺鼠车车的脚。反正到时候看下一次能不能
拼出来吧。对，反正到时候应该会是两层楼，然后你们现在踩的那边算是屋子的第一楼平面这样。哦，对，所以是一个架高的这样。好，好，送你两根火吧。哦，氧化了，氧化了。氧化了吗？变了，再变了，有个氧化了，有有有有有氧化了，有了有了，很多啦。嗯，大家欢迎加，欢迎进来我的房间，然后自建四墙。欢迎加入，你都想自建，想要自建四墙？哦，狼人杀有的嘛，就是个啊。哦，狼人杀的那个房子，爬出去，爬出去，可以爬出去。对，狼人杀哦哦对哦。那个不是啊，你们不要拆墙壁好不好？没有拆啊，没有拆，没有拆啊，没有拆。那通风口，通风口，掀一下通风。我这边哦，就是冬天冬冷夏凉的概念，就是很通风，所以大家那个也来这边插香哦，就不用怕会闷。哦，你这是庙，这是庙是不是？神庙是不是？小庙，太亮了、嗯，要缺氧了，香火鼎盛啊，对不对？换楼，换楼，换楼，这我住最远，你好偏远哦，好远，可是你这边离中心最近啊，对啊，你是离中心最近，是的。大楼管理员，哎呦，再叫进去。外面这边有免费岩浆，可以捞啦，免费岩浆啦。哦，对啊，这个是我家，就是小可爱这样子。之后会有，二楼，然后地下室也会，我自己有预定好，会有大水池。那是抽油烟机吗？哎，地下室大水池下来，那真的就是钓鱼池。不游泳池，钓虾场，钓虾场，钓虾场，室内钓虾场很高级耶。对，很高级。对啊，然后到时候会有盖个那个养牛的，然后旁边还有养鸡的。啊，食物区，双拼啊，双拼。那我们结尾要在何人家？讲台，哪边开始就哪边结束。组合屋，哪边开始？组合屋，你可以之后改造一下啦。我们去那个讲台，那之后再说。先等我家盖出来，我家还没盖出来。现在家只有白白的跟黑黑的，可怜。其实这里直接盖成活动场所不错啊。对啊，活动场所不错啊。中心啊，很中心。对，慢慢这个位置这样子，我坐在旁边的中间这个人这样子。对啊，啊，每天要开始结束之前，还可以去隔壁上个香啊。对啊，我们可以去。我可以乐透啊！是不是以后就是乐透的地方啦？对啊，好像不错。嗯，那个设施等你们都这个建筑出来的时候，设施就对应的出来了啦。好，好的，没问题。到这边啦，感谢大家。辛苦啦。哎呀，感谢感谢，我快睡着了，真是快睡着了啊！你待会刚来就结束了，对，现在其实非常非常困哦。对，这几天可能我们这边会开一个新的系列啊，是麦块版的 POE， 那就是打怪练功啊，然后打宝的，对啊。跟宝可梦伺服器一样，就是我们随时都可以开，然后也没有说就是大家要约好，应该是第一次开上线的时候会大家一起玩，那之后就是各自这样子，有时间就上来玩。对，如果有兴趣的话，那再来看我的台啦。哦，都要讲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有加入 DC 赖群的那个兔崽子们。那个 QR code 啊，好好的保护好哈，就是因为是有收到那个啦，没有审核过的一个人啊，找不到他的资料，那是怕说有人外流出去啦，其实还不确定啦，就只是跟大家做个提醒，欸，因为这个赖群是大家的那个嘛，就是兔崽子的权利啊，不要因为私信或是朋友这样乱给。好了，就这样。
日麻，我真的没办法，今天下午跟鬼鬼打了快两个小时以上的麻啊！哎、哦欸，我差点绿一色、欸，我好气哦。那时候我的牌一开始没有很好，就到后面才开始好起来的啊、哦！可以给你们看，我记得哪一局吗？那、啊、算了，好啦，就这样，感谢各位，惨惨。还有谁？哇，来看看谁有开？没审核怎么进来？就是，对不起哦，我哈欠打太大，牙齿差点关不起来。看看有谁啊？木棉花合家欢啊。第二个木棉花耳夹丸，好，我们去小雪台吧。但他不知道干嘛。那有兴趣去的可以去哦。白虎哦，哦对耶，维尼有开他新衣装。那第一个连结是小雪台，第二个是维尼台。看一下维尼台。哦，好大姐姐哦，我喜欢，我喜欢。好啦，那我们过去看吧。不知道他是不是快关台了？大家拜拜。